大家好，我是邱大师。老师，你是怎么处理不同的算命的工具？例如说，像我八字跟星座算出来是不同的，你怎么结合呢？其实它照理说，它算出来的答案是要相同，不可能不同。为什么这么说呢？因为他们都是以前古代是用天文去计算这个工具。当然，占星它的工具是比较细的。那以前的时辰就大时，就是2个小时。那当然，占星可能还有分秒这一类的东西。那其实所有的工具它都是一样的，它算出来的答案是会一样，只是说你要搞清楚它的时间节点。就像说我们现在，你看我们的农历过年，这个年是用农历计算，有的是用阳历计算。那当你这个东西你是搞清楚的时候，其实它的答案是一样的。然后还有一个就是说，你需要精细的去抓准你的时间，所以时间是非常重要的。那老师，算命会不会是基于心理学的暗示或是解释啊？其实我们在看盘的时候，它是有一个规律，就像说你这个天的规律是什么，那你会跟他们说，比如说在什么时间点，这个规律应该要怎么样。就像我说的，所有的东西照理说都是一样的，所有的派系算出来的东西都是一样的。但是呢，因为有很多人可能他没有读通这些东西，他没有把规律抓好的时候，他就必须要用什么方式，就是可能他用一些他的经验，他的人生历练去告诉你。但是这样子的话就会有问题，因为不一定适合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的思维不一样，他的层次不一样。那他的思维层次不同的时候，他会遇到的风景就会不同。